我是范俊文，我爱茶。茶就像是一个沉默已久的老友，时刻陪伴在我的身边，形影不离。作为一个茶人，我时常出差工作，在陌生的环境、陌生的城市，会异常想念家的味道。我亦会在酒店的房间设一简单茶席，用紫砂壶泡一壶古树普洱，一杯一气，慢慢独酌，在其醇厚的滋味中，让我寻找熟悉的味道。茶不仅仅是工作，亦是生活中不可或缺的一部分。无论走到哪儿，我都会带上它，席地铺设一方茶席，摆三两空杯，可独品，亦可与过客共饮。每当此时，我亦喜欢用白瓷壶冲泡一壶乌龙茶，清新典雅，却又有意犹未尽之感。心境妙味，一茶方得韵。无事独坐，一人可成席。